那个上千种味道，到处都要去闻。看到纸箱就闻一下，看到那轮胎皮就闻一下。没有人会闻轮胎皮吧？各位，在生活当中，其实不一定要你自己买。对，你看到隔壁有在吃水果，你就吃他的水果；然后隔壁在抽烟的时候，你就过去闻一下。哦，这就是烟草的味道，对不对？然后一闻，哦 ，Marble， 这个我已经训练很久了。你坦白讲，各位，99女孩已经跟我讲过了，我在品饮当中非常的敏锐，而且异于常人。我们的品饮，我们已经拍了40多部片了，所以尤拉到现在还分不清楚什么是香草，什么是杂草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的品饮都是唬烂的啦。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有酒的地方让你舒服。好，欢迎各位收看李耀社长来品酒，我是李耀。说啦，咱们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是什么？分享我这20年来毕生的品饮功力，要浓缩在这10分钟传授给各位。哇，精华哎！所以今天的这个影片非常非常重要，这10分钟之内就可以让你成为威士忌达人。所以剪辑师要剪到10分钟以内。大家可能会讲15分钟，因为拉赛要拉5分钟。的确是十分困难。怎么样成为威士忌达人，而且第一次写品饮记录就上手呢？怎么做呢？各位，喝威士忌有3个步骤，叫观其色、闻其香、品其味。第一个部分叫什么？叫观其色，你可以观察它的这个颜色。但是各位，现在目前在市面上有可能60到70的威士忌，它都有添加焦糖。那什么叫添加焦糖呢？因为它可以让它的颜色趋于稳定。以前是不添加焦糖的，因为不添加焦糖的情况下的话，你会发觉你今年的威士忌可能是金黄色，结果你明年的威士忌变成褐色。但味道都一样吗？味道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那有这样的颜色去区分，然后消费者就会认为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这酒是不是坏掉？就派去啊嘛！啊，去年恁呢都这款色，啊，今嘛变这款色，啊，你干掉，就是因为这样子，所以加焦糖就变成一个主流。所以你在威士忌上面，如果你有看到 natural color 自然的这个原色，代表它没有添加焦糖。那如果它没有写的话，基本上它应该100%就有添加焦糖。所以这个颜色现在目前看起来没有这么准。不过观察颜色可以观察它的泪角，你去旋转它的这个酒杯，可以去观察它的泪角，它眼泪流下来这个速度。它如果流下的速度越慢，表示它酒体越厚实；如果它流的速度越快，表示它属于比较轻盈的酒体。所以可以去观察它的颜色，还有观察它的泪角。那既然观其色，第2个步骤最重要的，就是闻其香。闻其香，你就必须要有这样的辅助法。闻其香没有这么容易的一件事情，它必须经过后天的训练。可是有人会跟我讲说，社长，闻其香，香气上千万种，我怎么知道？对呀，这里面就有54种。对，莫名其妙嘛，没事搞了这么多香气，我怎么会知道？很多达人就说你要去记忆你生活中的香气。我永远只记得我每天去厕所里面闻到那个屎味而已嘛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我想99女孩可以收回对社长的夸奖了。但是各位，威士忌当中有一些特有的香气，大概就在这100种以内。你把这100种的香气都记住的话，你大概就已经是达人了。哇，好难哦，当达人好难。不出这100种跑不出来的啦。那今天这个卡，它其实是酒鼻子的卡，也就是这个威士忌里面常出现的香味，它分成5种，哪5种呢？花香味、果香味，还有木质调性的味道，还有粮食的味道，还有一个就叫分类。那分类是指的是什么？就指的就是烟熏啊、泥煤啊、硫味这个味道。对，大概是这个方向。那木质调性呢？木桶味，就木头味嘛，那么简单，对不对？你闻起来就有那个木头的味道，还有什么肉桂啦，或是泥土啦，对，它大概就是属于木质调性的味道。OK， 那花香味跟果香味，那就很清楚了。花就很多花嘛，茉莉花啦。结果尤拉只知道花的颜色，玫瑰花啦，然后蜂蜜啦，这个大概都是属于花香味。还有青草都也是属于这样的一个味道，还有一些草本系。好，那果味呢，大概就是我们常见的什么苹果啦、
然后柠檬啦，然后柳橙啦，然后梨子啦，还有桃子啦，大概是这些味道。那最后还刚讲到一个就是粮食味道，粮食味道指的就是奶油啦，或者是皮革，大概是类似这个调性。所以你只要切记这5大分类，基本上逃脱不了。我这20年来就是靠这5大分类活的。但是有些门派它是属于在地台湾门派，毕竟有些味道都是来自于国外的味道，所以跟台湾的调性不像啊。所以第6大门派出来了，叫热带水果味，我叫在地的味道。对，常听到，就闻起来这个就芭乐嘛，这个凤梨嘛，对，就是大概是类似台湾水果第6大派系。所以呢，你今天在练习威士忌写品饮记录的时候，不要傻傻的，就是讲说啊，那个上千种味道，我到处都要去闻，看到纸箱就闻一下，看到那轮胎皮就闻一下。没有人会闻轮胎皮吧？不要什么味道都闻，你就朝这5大分类去闻。威士忌大概就这5大味道，5大香气，跑不掉的。但是会有一些比较特殊、不好的气味，这些你有可能会闻到，但是在你生活当中都非常常见，你不用去在乎了。比如说塑胶味、橡皮筋的味道，或者是潮湿的味道，这些味道其实你一闻就知道了。坦白讲哈，有一些这些不好的味道、气味，大概在东南亚国家的这些威士忌会呈现，但他们其实不叫真正的威士忌，叫蔗糖所蒸馏的威士忌。我常常会闻到这种比较橡皮筋的味道，不过这不好的气味其实不常见的。就算你闻到的话，不要害怕，把它喝下去。没事吗？没事的。如果有事的话，记得先打119，那我就知道你有事，然后你再写给我说你出事了，好不好？我就叫大家不要喝 ，OK， 好不好？这就是一开始就是观其色，再来就是闻其香。那闻其香知道香气了以后呢，再来就是品其味。品其味其实就是来自于刚刚这些味道，所以你在咀嚼的过程当中，你可能会咀嚼到肉桂味，你可能会咀嚼到核果味的味道，你有可能会咀嚼到烟草的味道。其实这个味道跟你的香气跟你的嘴巴其实是一致的。但是我们你常常看到我们在这个喝酒的时候，都会再多加一个叫什么东西？酒体的厚实度、口感、油腻感，这也是另外一种喝酒的一个很好玩的一个地方。我觉得好，这就是观其色、闻其香、品其味，然后再有余韵，所以永远逃脱不了这5大类型。10分钟就让你成为达人，就这么简单吗？我20年来就靠这一招吗？当然不是，各位，今天我们要上一个非常厉害的东西。噔噔噔噔，我们现在上的是水果盘，开始要祭拜我们的好兄弟。你刚刚又没在拜哦，不是拜拜就到好，各位拜一下是不是？各位为什么要有这水果盘呢？因为这就是在威士忌当中常见的气味。你常常在饭后都会吃水果，对，吃水果就没事就闻一下啊，你可以闻闻看它的香味，那个桃子的味道，你的表情好奇怪哦，就很甜腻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还会常闻到什么味道？橘子皮的味道，对不对？那你在什么时候场合会看到橘子呢？就是拜拜的时候，那个猪公会咬这个。各位网友请留言有几分像？然后还有什么一些常见的气味，像柠檬啦，对不对？还有梨子，像这个香蕉，对不对？热带水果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各位，我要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买的真的是水果，为了这个影片花重本。你一定以为我要给你吃，对不对？我不是弄的，我自己吃。哎，这什么？这就是香蕉。请忽略这个环节，品酒达人不会这样吃香蕉的。刘拉说要拍那个吃播的影片，我们就有东西可以吃的。那刘拉，你挑一个东西来吃吗？这都没洗耶，可以吃吗？没差啊，为了拍片，我们牺牲我们自己的生命啊。冲着社长这句话，快点按下订阅。然后像柠檬也是啊，常见会有一些柠檬的香气，像波本桶里面就有这些柠檬的香气。闻不出味道，坦白讲，这样咬。你吃一口，我已经吃香蕉了，没关系，你再吃吃看，你咬一口才会有味道啊。真的吗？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有那个味。让我闻看。没有味道你刚喝咖啡啊？买错水果摊了。虽然你常常在买水果吃水果，然后去找寻这熟悉的味道，但你有可能买到坏掉的水果。吃完水果以后，然后再去闻闻它的香气，就可以找到那个熟悉的那个味道。这就是对于香气的记忆度，对不对？可是很多人跟我讲说，老师，照你这样买法，我破产。我要先成为威士忌达人，我要买那么多水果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还要去找什么烤吐司啊，然后又去找烟草，我要学会抽烟什么之类。各位，在生活当中，其实不一定要你自己买。对，你看到隔壁有在吃水果，你就吃他的水果；然后隔壁在抽烟的时候，你就跑去闻一下。
哦，原来这就是烟草的味道，对不对？然后一闻，哦 ，Marble。谁会那么有热情啊？如果你用闻就可以闻出它的牌子的味道，各位，那你就去烟商上班。这就是第二个部分，要跟各位讲说，就要时时刻刻去找寻你记忆当中的味道，而且这记忆当中的味道，各位不要天马行空的乱找，就在这5个类型当中，常见的这些类型当中去找就好了。其他一些有的没有的什么那什么释迦啦，对不对？这种很特别的水果不要去找它，火龙果啦，对不对？这可能在这个威士忌里面不会出现。对不对？啊，你去没事弄它干嘛？对不对？啊，就不会出现啊，是不是？你要找常出现的，对不对？就会让你10分钟内看完我的影片，马上成为威士忌达人。而且这是我20年来毕生的功力，就告诉你，就这个20年来我从来没有便秘过啦。如果你觉得还不够的话，我有一个速成法，上第3个道具来。好，我们现在进行我们的第3个道具。刚刚吃水果，这个是高中生。你到了大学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进入专业的课程，对不对？酒鼻子就是专业的课程。酒鼻子一共有54个香气，它可以快速的让你马上知道它是什么样的味道。但这个酒鼻子非常贵，这一组大概我记得我买的时候是1万多块，大概在10年前我买的。但是这个东西它可以用到现在，你看我10年后还在用，它马上建立我的一个香气的一个风味轮，所以非常非常的实用。各位来吧。有让你随机随便挑选3个，直接就闻给你看。这个我已经训练很久了，坦白讲。各位，99女孩已经跟我讲过了，我在品饮当中非常的敏锐，而且异于常人。异于常人这一句是你自己加的吧？好，来，好，随便拿一个吧。这什么味道？咖啡吗？笑死人！淡淡的咖啡味。闻不出来，你闻不出来吗？就要训练。之所以为什么我叫里奥社长，你叫尤拉，差又差在这边了，这个过关嘛。再来这个，是吗？我看一下，这太明显了。来，闻看什么？香草嘛，甜甜的。我要跟各位讲一件事情，哦，是香草味在哦。我们的品饮，我们已经拍了40多部片了，所以尤拉到现在还分不清楚什么是香草，什么是杂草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的品饮都是胡乱的啦。我里奥社长才是真的啦，我这是这样靠后天这样训练出来的，我不是胡乱的啦。巧克力太明显，这就是巧克力。哦，巧克力这很明显。你看酒鼻子，它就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闻香的工具。因为我早期常常在讲课程，但早期我讲课的时候，其实都会带酒鼻子，然后分享给大家，然后让大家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是这个味道，原来是这个味道，然后偶尔再买个2串椒，然后买个西洋梨，买个水梨，再切水果给大家吃，对不对？让大家可以记忆中熟悉的那个味道，然后在闻香的过程当中，你就可以找到那个味道。当你找到那个味道的时候，再来就怎么品饮记录了。你除了写味道以后，再加一点什么？这味道就好像我的初恋。开始去描述说，哎，你闻到这个香气，然后你的感受是什么？就大家就这样写，你就可以成为一个威士忌达人。简不简单？我今天把我毕生20年的功力都传授给各位。因为你跟它的那个精华版啊，是听起来好像就是鲜闻香，在胡乱。尤拉再不多说点好话，没酒喝咯。我们是真真实实、踏踏实实的来闻香、来品饮，而且这是我早期以来到现在所接受的训练。在台湾，请问有人开班授课这样教你吗？有人会告诉你要这样做吗？所有的威士忌达人都不会告诉你，但是我愿意告诉你，因为你是网红，因为我是网红，对不对？这一集直接踢爆达人。哎，我没有踢爆，是你讲的哦，是他讲的，我没有讲哦，我没有讲这件事情哦。所有的威士忌达人，他们都是带领着酒业，带领着威士忌，然后一起成长。台湾威士忌的品饮文化水准会这么高，都是因为有这些威士忌达人。谢谢。没错吧？一定要他们来带领各位，然后来闻香、来品饮、来帮你们测试。他们就是一个领头羊的角色，他们会带动这个威士忌的品饮风潮。他们功不可没，你们就专心做好你的威士忌达人，我专心做好我的网红就好了。好吧，我们各司其职，一起带领这个台湾威士忌的文化成长，往上发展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里奥社长来品酒的这个单元，你有没有学到？以后我们就可以来比划一下。我觉得品饮这件事非常非常有趣，找到味道也是非常有趣的一件事情。各位，再说一次，我不是胡乱的，我是真的。我们的里奥社长来品酒，咱们下礼拜见，拜拜。